哇，轻松拿下，这个圆滚滚漂亮可。以吧？大家看过来，这个裂缝漂亮吧？ 100%。这种是100%的辉哥，对不对？嗯，就不知道有多大了啊！那就开盲盒了，我猜3两左右。应该不止哦。诶，这是哦，不止哦。看到这个笋尖就感觉不止哦。你别看到这个泥土干一点，这个货还可以的。半斤，哇，4两。半斤上来，哇，土质很松，看起来很干啊。嗯，表皮看起来干。往后哇，轻松拿下，这个圆滚滚漂亮可。以吧？这个可以吧？喂，哎，漂亮这么浅啊！这一眼拿开就看到笋尖，不会很大哦。板它大小啊，通杀。能杀？这样不好啦。这种长不大了，就这样了。表皮是吧？没有那2个，不敢那么用力呀。不怕。你看，上面就有一窝虎头蜂，我们动静要小一点。抓！那个，就那个，这里切的它。小胖子，这个裂缝就恐怖啊！开盲盒了，看看大小。哦呦，咦，可以哦，这么浅，漂亮哦，对不？这样爬一下就出来了。这种笋好挖哦。挖这种笋的，挖一天都不会累，还可以啊。又上货了，这是100%的啊！看一下，尾巴都出来了，手尖。半斤。清楚挖出来才看得到。哦，有，绝对有。你看它的笋尖啊，长毛了。长毛了。没有坏的，长毛的没坏的，这个长那种绒毛。哎呀，有个烂笋洞啊！搞不好左边还有，搞不好。左边。哦，半斤没有，3两多4两。哇，这个漂亮。可以。